观众朋友，早早欢迎收看9月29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真。新闻一开来关心天气，今仔日水气增加，这方面桃园以北、东半部甲恒春半岛云较济，较会落雨。咱来看分图。这两天这方面水气增加，桃园以北会落短暂阵雨，花莲、台东甲恒春半岛会落沙沙雨，新竹以南侪分好天，过道可能会有雷公雨。按照温度方面，礼拜东北季风会小可变强，各地头会降1-2度左右。按照今仔日高温是32度到34度，北部甲南部山区上悬可能有36度。最近早暗温差较大，低温是25度到27度。早时暗时要出门就爱套衫。另外，中秋节拄等海水的大流，沿海就要设置海水倒击。今仔日开始就是连续3天的中秋连假，不过水气增加，桃园以北甲东半部会有短阵雨。想要看月娘可用行，就爱靠运气啊。另外，高公局嘛预告，今仔日连假头一天，落南的车会较济，尤其是国道5号落南迄向，恐惊会大塞车。拜四下晡，台北车头的旅客来去去，不少人已经开始提早休假。该天较旧咧，加开区间快车疏运旅客。因为高铁实施机动调整自由座的车厢新制以来，头一届拄着连续假期，有的车帮配着5个自由座的车厢，部分旅客是袂啥关系。如果固定的，大家都知道到那个点去排啊；如果没有固定，有时候要跑来跑去也是不方便。有差，就是看如果说弹性时间的话，自由座开的比较多也 OK。高铁讲会以现场的情形引导旅客分流，让大家紧坐车。因为高公局预告，国道的车流伫29连续假期的头一天，以落南的车阵为主。国道1号甲国道3号，伫早起5点了后，车会开始较济。东部的国道嘛有大量落南的车阵。国道5号的部分，则预计在早上5点后会有车流涌现，并一直持续到下午4点后才会逐渐疏解。天气方面，拜5、拜6伫东北部甲桃园以北会有短暂阵雨，东部嘛有部分的阵雨，其他的地区看到月亮的机会会较大。对新竹以南的朋友来看的话呢，只有在午后会有些雷阵雨的发展，而且预估这个雨势不是到持续非常久，所以到晚上呢，基本上看到月亮的机会是比较高的哦。为礼拜开始，入秋头一波东北季风到位，东北部可能会有局部较大的雨势。后礼拜2了后，台湾东南方海面有热带扰动，可能有机会发展做风台，今次影响台湾也有变数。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高雄一间连锁的烘肉店，和前员工指控，讲店内家己设中央厨房，市卖酱料有掺防腐剂，实在嘛无标示清楚。卫生局去烘肉店抽查肉品，确定防腐剂剂量符合标准，不过其他欠点就要改善。按照烘肉店的业者表示，是因为这个前员工甲公司咧拍官司，伊唔才会武即出调工检举。卫生局的人详细检查店内肉，看标示是毋是有清楚。高雄这间较有名的烘肉店，和前员工投诉讲，因伫灶骹后壁设中央厨房，酱料内面拢有加防腐剂，嘛无照食安法的规范标示。烘肉店传出有食安的疑虑，真侪人客拢食意外。因过因讲食了后身体也无什么问题。觉得很不错啊，因为我常跟家人来这边吃，也没有什么问题啊。那如果有过量的防腐剂，那当然就是店家也要改善。卫生局伫咧26间店内调查4件肉品，2倍检验结果出来，防腐剂剂量拢符合标准，因过包装确实无标示。另外，还有食品添加物无依照专人专区管理，实在放伫咧涂骹等5项缺失。业者讲，这位投诉的前员工有侵占薪水、甲妨碍名誉等5、6项罪名，甲公司也搁伫咧拍官司，是恶意检举。我们的分店提供都是按照法律、按照法规来进行，所以这位恶性检举员工，因为跟公司有一些官司上的问题，还有一些业务侵占、危害名誉以及妨碍秘密、泄露客资，公司正在对他提告。取抽验事件肉制品检体检出防腐剂己2烯酸，其浓度均低于法规限量标准，符合食品添加物使用范围及限量规格标准。
这间蛤蟆店伫咧南部有5间分店，虽然防腐剂无过量，不过卫生局讲，其他确实会要求业者改善。若是无改善，就会按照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处6万块以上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报纸写啥物？带观众朋友来看早报重点。先看联合报，根据关公司的统计，今年的连续休假过来订房的比率拢无超过6成，中秋订房干那4成7，双十5成4。不过出国旅游都无共款啦，机票是正抢市。这阵中秋连假，桃园机场出入境已经要12万人。来看中国时报，新加坡宣布要推出新台币258亿的生活费补助，减轻百姓水电钱起价通货膨胀负担。若搁加进前宣布的补助，预估12月就有4成的人口上悬拢会使领到新台币18000块。来看自由时报，咱台湾头一只家己起造的畅水艦海鲲军舰正式落水。总统蔡英文将主持号名落水的典礼。蔡总统表示，较早大家拢讲家己起造畅水艦是无可能的任务，不过咱台湾是做甲到啊。海鲲艦头一届对外公开，包括船艦头、升垃设备，佮有鱼雷管，拢用国旗砍条咧。台船的董事长表示，海鲲艦是上千人做伙打造，这7年来逐日拢真面子，就是要拼明年的海上测试，佮有明年底顺利交会。现在我正式命名你为海鲲军舰，命名人总统蔡英文。国南国造重大里程碑，国造舰舰原型舰总算公开，总统蔡英文亲身号名，号做海鲲号。国造舰舰预备举行号名甲落水典礼，蔡总统亲身主持。请直评。甲台船董事长陈文良、海军司令唐华做伙进行仪式，创下国军的历史，象征台湾落实国防自主。国造舰舰伫历任总统的推动之下，蔡总统伫2016年下决心打造，用7年的时间计划建造，达成舰舰落水的时刻。国造的舰舰为无到有，透过缩时摄影，呈现制造的过程，船内底设置因为牵涉机密，还阁特别甲扎起来。历史将会永远的记住这一天。过去潜舰国造被认为是不可能的任务，但今天由国人自己设计打造的潜舰，就在大家的眼前，我们做到了。蔡总统特别感谢国际协助，包括 AIT 处长孙晓雅、驻台北韩国代表部、台日交流协会拢有派人出席，展现对第一岛链共同防御的重视。陈文良表示，海鲲号是真清的人员用心打造，有上百间的厂商参与，提升本土产业的量能。团队7年来无眠无日伫拼，咱家己制造的比率有甲4成。没有说什么外面讲说我们去抄袭旧的，没有，我们是全部全新的设计，而且我们的性能绝对是优于现役的潜舰。海鲲号是插电动力的舰舰，毋但畅水的深度有甲350公尺深，比国军目前舰量级舰舰还较好，会当配18粒 MK48 重型鱼雷，甲鱼车反舰飞弹，未来会当部署伫台湾西南甲东部的海域，反制解放军的威胁。不过，国民党立委马文君质疑讲，舰舰电池甲船条还未安好势，就着急要落水。海军培会讲，以时间的顺序，电板甲畅水架上尾才会安。电板完成头一届充电了后，45天爱完成伫舰舰充电，安排去铺船了后才会当安起哩。不是只有我们的潜舰可以发挥作用，还有同样的我们的水面舰，甚至是我们的 P3C 等等，它是一个联合猎杀的一个作用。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家己制造的畅水艦对外公开。调集人黄曙光强调，2025年国军的畅水艦会有3只，2017年若阁家己制造1只，就会有4只。有专家表示，畅水艦的数量增加，台湾的防卫作战能量嘛会变强，而且畅水艦会当阻挡中国威胁台湾东部，若准和反舰飞弹配合，效果会阁较好。咱国头一只国造舰舰海鲲号正式落水。那当地媒体报道，舰舰小组调集人黄曙光伫一场内部干部会中表示，希望2025年国军舰舰会当达到3只应急讨论。哇，这个不受重啊，谢谢啊。所以2025这个就不是。哇，这个今天刚刚说明过了。
黄叔公真低调，也毋过私下定称2025年海群号一只加上咱国现有的2只荷兰制减量级海龙甲海虎号，2027年希望会当阁有1只自制舰舰，拢总4只。咱国舰舰战略目标真受关注，因为对比中国的舰舰推估达到71只，那位伫第一岛链的其他国家，日本有23只，南韩20只，越南6只，印尼4只，菲律宾是也无舰舰。即使我们潜舰数量比较少，但是有这个地形上优势，就是可以先占领水下的阵地，就可以形成有效的伏击区，发挥以小博大效果。那未来如果说可以合理的增加我国的潜舰8艘到10艘或者10艘以上，那么当然这样子就是对于防卫作战的这个帮助就会更大。军事学者分析，舰舰数量若个增加，会当提升咱国防卫作战能力。若甲陆基反舰飞弹配合，会当形成中战系组，互强军唔敢靠近台湾。必要时候就可以封锁宫古跟巴士海峡，防止中共航舰或者是2栖登陆船团靠近台湾的东岸，如此对我们东岸的战力防护就可以有更加的提高它的安全系数。苏志芬指出，伫地缘战略上，舰舰会当阻止强军含滥威胁台湾东部，也是强军水面舰队对台湾用封锁措施，舰舰也是反封锁的有效装备，会当实施反制作为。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新北有一个民众伫网络刊文，讲伊伫超市买台农鸡卵，明明还未过期，这鸡卵卡开煞是乌色的，怀疑是买着臭卵。行政院长陈建仁强调这是假信息。农业部嘛派人去警察局报案，要告这个刊文的民众。那警方是甲这个查甫人函送地检署侦办。穿蓝色衫的查甫人今日去派出所，会防通知到案是为这件代志。碗内面的卵是黄黄，搁青青，卵壳内面搁一片乌。40岁细只的查甫人伫网络发这张相片。讲到伫9月18连锁超市买的台农鸡卵，10月初7才到期，乃生出这落款，佮问人敢讲是买着进口卵啊？这个言论一出来，是伫网络传甲真紧，嘛互农业部277大动作去报案和提告。警方顺线找到发文者，嘛随叫伊来说明。谢姓民众承认这张相片是他所上传的，那鸡蛋也是在他这个连锁商店所购买。那至于鸡蛋内容物呈现这个黑绿色的状况那本分局还是由专案小组进一步做一个调查。查甫人坚持讲这件代志和相片毋是伊编的，嘛同意互警方采证伊的手机啊。毋过鸡卵到底是有问题无？警察讲搁在查，专案以风害命有送检方侦办，知影都有意见。今天我们来这边来去检举、告发陈建仁跟陈吉仲假消息。这位地检署大美中央质疑讲限制民众发声，佮点名行政院长陈建仁讲网络传的相片都是假消息，那样嘛告发陈建仁和前农业部长陈吉仲。农业部跟行政院查证都没有查证，凭什么说这个就是假讯息？他也没有查证过说这个是假消息，所以他是不是也在讲假消息？台农卵品的流向，互那亚市议员质疑讲425万粒进口卵，即马唔知影去倒位。佮别讲国军食的卵有一半都是台农提供的。华为国防部较紧停止合作。针对外界披露，涂姓负责人所辖的3家牧场有违反卫生法规标准的问题。国防部已经严拟依照协议书要求停止供应。国防部发声明讲，因会照协议书要求停止供应，后壁嘛会照检调查的结果，照合约来办，维护官兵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去年6月，新竹一间冷仔店着火，因为后生甲厝内底人起冤家，转去买汽油转来点火，害因老母、兄嫂、某囝有8个人拢过往。经过1档外审理，新竹地方法院将1审甲宣判死刑，褫夺公权终身。8位往生者，我们就有4位在里面，4位都是我们的最爱，我们的宝贝。受尽每一家真侪人，全拢是伫会中忍不住流眼泪。涉嫌放火也是梅赛本人。经过法院1年外来审理，2被以杀人定罪，1审判死刑，宣告褫夺公权终身。我们觉得真的很高兴，至少给被害者及家属司法的正义跟公正。被告兄嫂也伫这场大火死亡，伊的母亲甘着目屎指控，请假事后无出门，搁较无摕到任何赔偿。
受起规个事故30多岁姓陈查某人，因为家务甲爸母去冤家，涉嫌要汽油，伫轮胎行1楼放火，包括伊母亲家后囡仔甲兄嫂等夺走8个家人的性命，犯下互社会惊吓的新竹轮胎行放火案。检方将人起诉，直接指出伊无教化可能，建请判死刑。法院合议庭认定，伊的手段残忍造成重大伤亡，犯下上严重的罪行，有剥夺被告性命、永久甲社会隔离的必要。如果量处无期徒刑或较轻的有期徒刑刑度，与被告的主客观犯罪情节的比例不相符合。我们一定是等到看到判决书之后，了解法院的判决理由之后，我们再来做后续的判断啦。对于判决结果，被告律师表示，等收到判决书了后，建议暂时未上诉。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阿塞拜疆境内的纳卡地区住真侪阿米尼亚人，不过阿塞拜疆前一阵发动攻击，造成局势是真紧张。当已经有65000外住伫遐后代，拢走转去阿米尼亚。卫星相片是显示连阿塞拜疆、纳戈尔诺、卡拉巴赫地区和阿米尼亚的拉钦走廊，规条山路是车队客满满，拢是为着要逃离战火。过去100天，规个地区12万的阿米尼亚的后裔已经有半数下过边界。真正发生燃料库大爆炸，首府史提帕纳科特，即马就敢若一个空城。I met women who are going to pay. They are ready to pay. Like $200 for 5-liter fuel. 忽然间入来一大堆难民，敢若登记身份就要等半工，加上边界所有的旅馆拢客满啊，根本就无所在通住。阿米尼亚的社群媒体是发起全国各地提供免费的住房，帮助卡拉巴赫兄弟姊妹的运动，而且讨论甲一间边界地区的学校改造宿舍，互难民会当住的可能性。另一方面，阿塞拜疆27是宣布伫边界抓到纳卡区分离主义政府的前领导人瓦丹扬，原本伫罗西亚金融界真有名的1万好野人瓦丹扬，2022年是搬去纳卡大，阿塞拜疆甲伊认定这是和平的障碍。除了这以外，伊和阿米尼亚总理帕辛扬的关系，嘛为着罗西亚维护部队的角色问题并无好。根据了解，瓦丹扬互移送去首都巴库，未来有可能会互以战争罪来起诉。阿塞拜疆总统的外交顾问伫比利时布鲁塞尔和欧盟官员交换意见的时阵讲，希望较紧和阿米尼亚来签和平协议，讲会互咱国家所地区革命性的改变，规个走向一体化。It's a win-win to everybody, not just Azerbaijan. It's a win-win for the entire region of the South Caucasus. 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来看墨西哥顶一日有民众办生日会，煞有一只乌熊走来跳去你桌仔顶，想要抢食。规个过程4分钟外，众人拢惊甲唔敢叮当，就惊这只乌熊起掠狂，甲人拆食落腹。一只闪闪的乌熊是大喙在食桌顶的墨西哥菜，袂唬味的妈妈甲因囝揽咧，目睭扎起来，喘拢唔敢喘一声。无想到乌熊食到一半，竟然是对母仔囝挖过去，离因干那几公分尔，妈妈惊甲身躯对后壁倒。Y ya no había posibilidad de nada, ¿no? Entonces ya, pues solo lo tapamos los ojos, ¿no? Lo acerqué al pecho, él primero no sabía qué estaba pasando, pero el oso gruñía y estaba comiendo, hacía ruido, olía. Entonces, él sabía que había un animal ahí, pues. 墨西哥的首都墨西哥市的西维亚，拜伊是带伊有当时前的囝桑提亚哥去东北部蒙特雷这个生态公园来野餐，庆祝因囝15岁的生日，佮有2个朋友做伙去。大家坐落来准备要食物件的时阵，这个无人邀请伊来的熊，竟然是跳起你桌仔顶开始食，互所有的人拢着吃惊。Yo vi al oso correr, pero no da chance como de irte, ¿no? O sea, en 2 segundos, como dice Natalia, ya estaba el oso en la mesa, Silvia ya estaba cubriendo Santiago. 迄当阵因的朋友是慢慢刷去桌仔的另外一边，其中一个人摕手机在记录。4位母仔囝看起来真冷静，但是这个妈妈其实真烦恼，讲因囝真惊动物，有可能会真激动。好佳在伊伫妈妈揽的时阵是真平静，当乌熊伫要食了的时阵，佮对朋友遐行过去。Le agradezco que
no me haya hecho nada. Y sí creo como que, bueno, pues si es un parque para que las personas entren, hay, no sé cómo, pero tener un poco más de preparación de que la fauna salvaje está ahí, presente de verdad en ese parque, y que llevar comida, por ejemplo, no es una opción, ¿no? 落尾当地翕的安琪拉时，忽然间想到讲，甲桌顶一般食米对涂骹弹过去，总算成功甲乌熊引走，大家才平安脱困。这段影片团结社群网络了后，是成就千万去看。不过远方嘛警告游客，当地乌熊是出来甲愈接，上好是莫为着翕相就挖伤金。公司新闻张惠美编译。 网络影音平台抖音，和真侪欧美国家准做危害国家治安的软体，限制民众使用。即马印尼政府是宣布讲，要禁止民众利用抖音的社群平台来做商业的交易，避免损伤到印尼的中小企业佮实体店家的生意。即嘛，互印尼加做亚洲头一个限制抖音来买卖国家。 这伫照光设施调整手机的角度，用手机直播在网络销售模式是暂时真侪电商业者采用的销售模式。不过，印尼政府日前宣布禁止社交媒体平台做商业直播销售交易的新规定，已经为26开始实施。新的规定嘛引起无同的看法。Banyak UMKM yang mungkin mereka tidak bisa punya toko fisik atau toko fisiknya terbatas, yang selama ini mengandalkan TikTok, akhirnya secara penjualan mungkin terganggu menurut saya, karena kita nggak bisa pungkirin dong, pada akhirnya pemulihan COVID ini salah satunya dari TikTok. Kalau TikTok itu kan enak Kak, semuanya kebagian rezeki gitu Kak, kayak kuli panggul, semuanya orang pedagang makanan minuman dapat dampaknya ke sini. Kalau di TikTok kan semua nggak kebagian, apalagi dikasih gratis ongkir di TikTok, lebih enak banget kan Kak. Tapi kuli-kuli kasihan Kak. 印尼贸易部长哈桑表示，抖音这社群平台商业交易因为介绍比实体店家更较低，威胁到实体店家生存空间。而过去印尼的贸易法规并无对平台的交易做规范，所以伫2020年修订贸易法规，并被禁止使用抖音这社交平台来直播卖商品。 印尼政府强调，这社群平台会当推广广告，严格必须要加电子商务平台、商店、夜市经行这相关用途切割。根据抖音的母公司字节跳动统计，印尼的抖音商店差不多200万个卖商品的人。政府认为，中国商品大量的进口已经严重冲击到印尼的本国市场。Tidak boleh lagi, mulai kemarin, tapi kita kasih turun seminggu. Oh, jadi dikasih. Ya, ini kan sosialisasi namanya. Besok saya surati itu, kita surati. Jadi kami nanti akan menyampaikan pelanggarnya ini. Nanti Menko akan membuat kalau masih melanggar peringatan 1 dan seterusnya. Terakhirnya kalau masih juga ya. 根据统计，抖音的印尼用户达到1亿2500万人，是海外市场内底用户人数除了美国以外上济国家。2022年的印尼电商交易量达到1兆6700亿台票，其中差不多5%是伫抖音平台，主要是透过直播。暂时新法规，互印尼加做亚洲头一个限制抖音做商务交易的国家。公视新闻台是董平玉。今日国际有啥物大代志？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世界。 荷兰鹿特丹发生连环枪案，一个32岁查甫人走去别人家开枪放火，搁去病院开枪，造成一对母仔囝、一个病院的讲师，拢总3个人死亡。案内嫌犯已经抓到啊！检察官表示，嫌犯把虐待动物互定罪，这届犯案的动机要搁爱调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表示，中国小想要赢过美国，真做主导全球军事、经济、外交的国家。 布林肯提出警告，讲若准中国继续亲蒙大火，引起台海冲突，全球的经济嘛会受影响。巴西国家研究指出，圣婴现象海水变少，造成今年亚马逊出现13年来第2严重的渴旱，威胁百姓生活。首都有超过4000户的客家就要外口水车送水。这项措施为今年7月开始，预计要实施到12月中。 来看国内欠工的问题是真严重，政府是引进外国劳工，目前是以印尼、越南甲菲律宾为主，不过印度嘛有机会成做新的来源国，甚至即马有消息传出来讲，台湾和印度上近10月就会签协约。安那行政院发言人表示，外界咧关心的进度，佮有各种的议题，拢会甲民众报告。
无论是家务农渔、服务业，也是制造甲营建业，台湾不少产业都面临严重欠工的问题。即马政府计划伫印尼、越南甲菲律宾之外，会阁开放引进印度渔工。顶日，印度台北协会会长叶德夫伫拜会行政遗留登记人时，特别表示，保证双方当协商有关渔工传统渔业等领域的合作备忘录。外界关心的两国合作有相关讯息，我们会尽速跟国人来报告。根据印度媒体的报道，台湾甲印度有希望上紧伫10月签署 MOU， 主要会引进文化甲饮食参台湾话近的印度东北部的劳工。为联合国所公布的上新人口数据，印度以14.28亿，正式超过中国的14.25亿。有生产力的劳动人口就达到11亿人，劳动力真充足。那到今年8月底，咱国产业甲社会移工人数是745696人，其中以印尼264391人上济，过来是越南、菲律宾甲泰国。不过国际移工团体认为，国籍毋是重点，而是至少爱做到工工工酬，毋是将移工拢当作廉价劳动力。进来之后没有同工同酬。比如说，移工的雇主不用提拨6%的退休，用完就丢的性质非常强。第二个，不得自由转换雇主，然后让每个移工绑在每个工作的现场，这完全符合人口贩运的那种脆弱处境。劳动部表示，有关移工引进的相关细节，双方保证有案有程序来行，程序行完才会正式对外确认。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民用工厂导火造成4个消防员不幸过往，消防员权益促进会是呼吁行政院爱开放予因做工会，加重追究雇主的责任。不过因的诉求无得到行政院的回应，所以打算因要伫10月初9伫凯德过暝，10月初10示威抗议。想要来跟行院开会，我希望大家用个正式的公文过来，我们再来安排，好不好？现在要等多久？要沟通还要我们求吗？为什么不是找我们？现场向爆发冲突，甚至有消防员想要走入去行政院，去警方包围。因为负责接见的行政院在防办公室代表无法度答应予消防员工作权益促进会入去行政院参与会议，结果讲开会就要送正式的公文，予现场的消防员情绪是真激动。各个单位什么时候殉职啊？要殉职几个才要开会？你们不决定我的命运了。消防会甲社员团体再去伫行政院头前抗议。因为民用国际科技公司屏东工厂火灾案件，造成消防员重大伤亡。了后，虽然官府甲民用罚240万，不过消防会认为讲应该修正消防法，加重刑事责任，才会当产生主动的效果。在公安的法令上面是可以修正，并纳入刑责，还有相关的制造、输入、贩卖等等运输可以纳入管理，而不是行政院所谓的现在已经有在做的督导检查。今日顶一日行政院答应会赶紧针对公务人员协会法、甲消防法做修法。不过消防会批评讲，修法的代志行政院从到大唔捌甲基层的消防员讨论，长期无重视消防员的权益。在讨论这个消防法修法的时候，会跟基层来做讨论吗？我想这一部分我们会来这个跟基层一起在做沟通。袂手行政院同意消管会4个代表入去表达因的立场，不过会后消管会讲，行政院并无正式回应因的诉求，也无法度提出甲因做正式沟通的时间，所以会有关抗争的行动。10月初9会规暝踮伫凯道，10月初10会进行各项日的抗争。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改善护理人员欠卡手的问题，卫福部伫行政院会顶悬提出护理师人力整备报告。其中包括要发夜班的奖励津贴，一班是400到1000块，等于讲一个月薪水上济会当加2班。这经费大概要开43亿，上紧明年实行。病院护理人员毋但工时长、压力大，薪水嘛无偌好。新冠疫情了后，阁传出有真侪人离职的情形。为着要解决护理师骹手无够的问题，卫福部向行政院提出政策整备报告。其中包括护理人员每班奖励措施，明年度会以健保总额编列专款，需要的经费差不多43亿。如果用20天的话，那他每个月薪水就会增加，小夜会8000到12000，那大夜的话会12000到2万之间。卫福部表示，为地方病院到医学中心，小美班每班奖励津贴差不多400块至800块，大美班是每班600块至1000块。不过护理人员认为讲，
就业意愿甲留任的比率，是整体薪水甲工作环境需要改善。而且病人各项的检查甲治疗，大部分是集中伫日线。日班的人员工课是较硬斗，若是高提升美班的薪水，相对较无公平。白班上班的压力其实就真的蛮大的，对，所以就是如果白天班的同仁也没有得到相对加薪的话，其实就觉得会蛮可惜的。这样，为了病人的安全，我们不会让年轻的护理师一进来就上夜班。他们在想说，那我要多久才能领到行政院给我的这一笔钱？卫福部强调讲，教育部会投资护理人力的培育，科选部嘛会增加国考的次数，未来教育甲考试相关的计划嘛会做整合，嘛会透过薪水甲工课场的改善，做全面的增进，希望让护理人员会当回流甲留任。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高雄旗山的溪洲大桥桥卡，昨透早有一台怪手落到去坑内底。这怪手的司机，互人挖出来时阵已经死亡啊！因为报案的时间是透早5点，所以外界怀疑讲，这个司机可能是要偷倒废弃物，才会发生意外。透早，旗山溪洲大桥下卡出现一个大土窟，内底阁有一台怪手，怀疑有人待伫土内底。现场出动真侪人员，发现一个查甫人，互压伫怪手下面。救出时阵，人已经死亡。旗山分局是透早5点接到民众报案，警方怀疑敢是要偷倒废弃物，因此才环保局到处勘查，发现附近确实有垃圾堆，怀疑司机可能要挖窟来倒废弃物，结果却发生意外，人甲怪手做伙落入土窟内底。来的时候，再下去搜救，7点30分的时候啊，确定发现下面有人压在下面，已经 OK 了这样。根据旗山分局表示，现场无发现工程正在进行。目前这位35岁姓李的司机嘛已经死亡，死因要等待调查。附近居民表示，这2天是有工程来勘察水沟，不过拢无看到这台怪手，嘛拢无通知要来施工，感觉是真奇怪。这两日尔，因为阮迄日落来勘察这个水沟哦，我拢无看到这个卡头机，无这个迄落呢，无这个工程呢。是哦。嘛唔知影啥。嘛无敢联络咧，我嘛拢唔知影咧。因为事发地点无时间过失败，土地是私人的土地，司机的身份嘛已经确定，事故原因目前警方正在调查当中。记者钟义辉、邱昭勇高雄报道。来看行政院核定的前瞻基础建设计划新竹大车站，这经费是为本地65亿增加到104亿，引起外界关心。这新竹市政府即阵嘛办公听会，希望会当甲大家意见拢加入来，真侪刷落来推动的方向参考。由前新竹市长林志坚所推动的新竹大车站计划，原本摕到中央核定，不过高雄安敢会继续延续落去，大家拢真关心。新竹的铁路，大家如果有去看的话，它旁边那个2边房子都贴很近。那如果你今天要地下化的话，你一定要不管你不做临时轨，或是原地，或者是你要整个东移或西移，你就是2边全部拆一排房子，不要再把前面的推掉。好不容易有一笔钱下来，做得好做不好，让他做看看。新竹火车站这个国家古迹啊，应该当这个主体，确保它的文字的那个能量，而且要恢复旧貌。其实我们现在刚刚看，基本上。不是日本时代的设计。新竹大车站计划经费也对原本的65亿增加到104亿，按比例中央补助75亿，新竹市府爱家己存29亿。市府表示，虽然讲已经争取到中央预算，不过地方上有未少无同的声音，嘛要考虑到税后的维护成本，说落来会收集大家的意见，搁再参中央讨论。那到底这个计划大家支不支持？还要花很多钱。到底这样对我们新竹市的发展好不好？其实市长到现在也没有定见说要推不推，这事情其实还没有答案。我们也希望各界给我们多一点的声音。有130年历史的新竹火车站，未来要安怎达到高级保存以及都市发展双赢的局面？对新竹市长高虹安来讲，也是一项考验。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昨是教师节，有民间团体调集专家、学者、NGO 的团体，做伙来思考台湾教育目前的侪问题。因呼吁未来总统参选前，面对假设少知识偏向有好好收起来，
有 AI 对教育的挑战等等的问题，这一块参选人拢应该提出教育的政见来应对。9月28是教师节，教育再工强化联盟也调集专家学者 NGO 团体共同来思考台湾教育目前的问题。联盟提出5大诉求，要求爱立法因应少简化，让学前教育自主学习、终身学习公共化，由政府负担国民的教育成本，让台湾成做青年安居的社会。联盟的执行秘书丁进仁也指出，各阶段的教育其实拢有上品化的问题，其中以学前教育上严重，父母定定爱开真侪钱，让囡仔去读。那事实上，如果真的要解决国人学前教育的需求，其实应该以非营利幼儿园为主要的模式去让家长跟父母没有后顾之忧那这样子才有办法增加妇女劳参啦，对还有那个收敛我们的少子化，增加我们的生育率。惊生少是全国性的问题，像中华大城4年来有3间国校收起来。联盟指出，伫咧地方政府财政无法度负担学校的教育经费情形之下，上简单的方法就是关学校。但是学校废掉，少年人继续减少，社区嘛对立无起，所以建议中央爱设立教育基金来协助。我们在教育经费编列与管理法里头呢，应该要增加一个中央教育发展基金。透过这个基金，由中央部会呢开始先去撑住我们地方这些国小的经费，让它不要被废掉。国民教育是国家栽培人才的重要基础，尤其伫资讯爆炸，佮加上形成式 AI 长期发展的时代，联盟认为，事实上老师的角色常常面对真大的挑战甲质疑。针对教育的议题，联盟提出真侪建议，伊嘛呼吁未来的总统参选人也应该爱出面提出适合当代的教育理念。记者卢尚如、郑俊友台北报道。嘉义县的余德乡为着要照顾整理的时代，应用台语写4句联，设计趣味的倒仔耍。毋若甲时代来认捌嘉义县的特色，嘛，互因会当激头脑，减慢失智的状况。日本时代真请呀，台湾算来第3名，来，一对。老师念着地方特色的4句联来考在场的时代，这套用嘉义县各乡镇景点特产食食古迹做主题倒仔耍，佮配合4句联的方式，好时代会当哪讲哪去头壳，知影嘉义县古迹佮有其他乡镇特色。用谚语，跟咱的18乡镇，还有咱的茶，阿里山就产很多的茶，所以我们把这3个桌游的设计，我们都融入了4句联。增加我们的记忆啦，我们活化我们的那个记忆啊，怕被失智。中正大学创新育成中心内底专门多元落学发展协会，针对嘉义县的特色设计倒仔耍，毋但用4句联，佮使用台文字，希望厝内实际伫播音耍的过程，增加对台语的认捌。4句联，这个是用怀旧甚至最当地的一个文化，那融入在课程里面，让老人家更想要参与。有迄个什么出产的物件，加所有加特色。咱念的，咱就当知影。卫生局表示，余德乡是县内第3老的乡镇，这时代较侪拢是做事人，透过趣味的倒仔耍甲活动，希望增加时代参与的意愿，嘛来减慢时代因为年会所产生的失智情况。记者林伟霆，嘉义报道。台南孔子庙卖奖额最近的文章出现不少台语词类，引起讨论。国民党台南市议员王家正伫咧质询的时阵，更有民众甲点情，讲在官方的名册用罗马拼音甲台语词，民众会看无。啊，那文化局是回应讲会个调整。听白讲，真侪人来专台修学台南孔庙参加祭孔仪式，不过真正孔庙伫咧官方面册分享准备活动的过程，大部分使用部分台语词兼用罗马拼音来表示读音，其中文章写着超切，互人抓无掌。国民党台南市议员王家珍，而且咧质询时批评政府安尼布，会互民众看无大部分的意思。既没有用这个我们的汉字的台语文，也没有罗马拼音，所以我们一般人读就是说。超切嘛！孔庙文化基金会执行长回应，伊当初会写台文，主要是要记录参民众互动趣味的过程。不过，却引起地方的讨论，民众嘛有不同的看法。这个也是台湾本土的一个文化之一，所以我说不应该以排斥的心态去看待这件事情。只要有并行有国语在，
应该是我可以接受。华文词典内底有解说，伊是讲做代志真急。我咧写的时阵，我想要呈现咱孔庙咧准备要祭孔的时阵，大家人足无用的真积极地做这个代志。但是台语文化班协会理事长黄良成指出，国家语言法既然通过语言就要平等，伊认为无应该看无就反对。毛议员表示，希望台湾会使落实多元多数的精神。对，我感觉你有够人讲尊重这自主权无？言论自由，这自早就已经是普世的一个价值啦。敢会使因为你个人的看法无同，就来讲好人，还是来讲抵抗？早期的新港文书内底嘛是拢用罗马字来记录咱原住民的这个故事，希望讲台湾会当有这个空间甲伊保留落来。针对面册答文，文化局讲因会检讨做改善，除了卖甲面册文章调整成较侪人阅读的语言来写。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美国头头漫画史努比用囡仔角度反映大人的思想甲情感，全世界有真侪买奖。不过，漫画的作者查尔斯·舒兹已经伫2000年过身。即阵，伊的后生为着要甲老爸精神传承落去，伊就创作新的特辑。而且，即届的主角换做漫画内底挂目镜、真美术的查某囡仔马西。已经过身的红仔画家查理斯·舒兹创作风靡世界史努比漫画、土豆漫画，并不因为伊的过身消失。新作品要伫串流平台播送，希望为这漫画迷看到每一个主角背后更较侪精彩故事甲对话。What do you mean they ran out of pizza? 马西是漫画当中少数挂目镜的人物，由苏兹的后生克雷格·苏兹打造的相亲的特辑。马西正做主角，即摆马西以外，和动物产出班长正做大家注意的焦点，地属适应不良。剧组做大量电影调查，重视呈现马西的成长经历。One, we want to be really true to what an introvert is, and we didn't really understand it ourselves. For Marcy, she's always living in the shadows of Pepper and Patty. Pepper and Patty gets all the glory, and you'll even notice that Raymond, the director on the project, literally put Marcy in the shadows in a lot of scenes. So it's just sort of a metaphor for what her life really has been, and she didn't want the spotlight shown on her. 虽然这漫画是用囡仔做主角，不过更较受大人的欢迎。克雷格·苏兹表示，即摆探讨更较侪师生关系甲校园生活，希望囡仔应介意，佮希望家长甲囡仔斗阵看，增加亲子讨论。My goal is really to preserve my dad's legacy upon the environment. We touched upon the love of teachers. We touched upon the different take on Mother's Day. So that was something that my dad never really explored. 这部特辑内底呈现马西发现家己的领导能力，在无正做注意焦点的情形之下，完成政治目标。甲即卖漫画人物特辑无同，这部特别节目也透过串流平台伫100外国家放送。公司新闻深入配分析。红头毛是欧美国家真罕见的谜团，不过数千年来，真侪生活故事、文学经典对红头毛的描写拢有偏见甲歧视。荷兰一年一届红毛庆典，就要鼓励红头毛的人欢喜做家己，免惊别人的眼光。今年就剩5000个红头毛的人做伙来参加。全世界规模上大、正特别的红头毛的庆典，伫荷兰南部的蒂尔堡市举行。伫咧遮，红色唔仅是一种头毛的色，也是一种值得庆祝的身份。就由画图、化妆、保养皮肤、翕相、音乐，抑个快速约会等活动，互参加的红头毛的人增加对家己的了解，莫去插别人的眼光，家己快乐就好。Every time I come here, I feel a bit better about myself. You see, you know that a lot of gingers do get bullied for having red hair, and it's a shame. It's a real shame, and I get it a lot in Scotland, which you would not believe. Weirdly enough, Scottish people like to treat each other a wee bit harder. 红头毛是白种人正罕有的画团，几多千年来，欧美地区的生活故事、文学经典，拢有对红头毛的人的偏见甲歧视。就连电影作品《哈利波特》也常常对红头毛的人的踢笑甲口舌，更加加深一般人对红头毛的人无好的刻板印象。The big motivation was just to see more people like us and have a sense of community as a redhead.
because it can feel isolating when you don't see a lot of people like you. And here, it's just so exciting to see everyone with red hair, no matter the shade of color, come together and celebrate what has made us unique in our own homes and countries. 红头毛的庆典是荷兰的画家巴特鲁恩·霍斯特在2005年所创立。迄当阵，伊伫地区的报纸刊广告，要找15位红头毛的 model， 结果选来150个人报名，伊为啥会晓58人？所以就请所有人做阵翕一张相，也互伊开始有筹办红头毛的庆典的想法。2013年，大家做阵翕相的时阵，有1672人参加，也佫登上金氏世界纪录。 今年的活动有80个国家5000多位红头毛的人来参加，代表性的口号就是无出版的面，就敢若是天顶无星的暗暝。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辑。天气报你知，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天气资料。北部地区26度到35度。 中部地区25度到34度，南部地区25度到35度，东部地区25度到33度，外岛地区23度到33度。各有未来3天的天气。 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